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张英坤。今天咱们来看一下这个机子啊，这是一个 B 站的小伙伴发过来的。他说呢，他是自己换了一个后壳，换完后壳之后啊，他就感觉这个电池啊非常的不耐用，掉电非常的快。然后发过来让我帮他检测一下。我拿到这个机子之后呢，我充满电啊，简单看了一下，发现确实如他所说啊，这个电量掉的非常的快。像这种情况呢，一般我觉得应该是电池的问题，要么就有可能是主板漏电。咱们先把机子拆开看一下到底是哪种情况。这个机子拆的话还是比较好拆的，因为这个小伙伴啊，他自己换后壳的时候，这个胶啊并没有加很多，可以看到这边还有一个非常大的缝隙啊。咱们稍微吹一下，我觉得应该就能拿开。粘的有点松啊。这个机子好像是没修过。我们先看一下这电池啊，这电池已经稍微有那么一点点鼓了，我觉得它这个应该就是电池有问题了。电池已经鼓了，而且变软了，摸一下很明显就能摸出来。咱们先把这个电池拆下来。它这个易拉胶呢是在下边，为了防止咱们把这个易拉胶拉断，所以我们把下边也拆开。电池我们已经取下来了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电池啊，真的是我都不用碰啊，稍微一动它就弯了，已经是非常柔软了。这个电池已经是马上要报废的边缘了。好，我联系一下这个小伙伴，问他这个需不需要更换一个电池。好，这台机子呢很明显可以看到这个电池是不行了，已经变得非常的软了，这电池已经是报废了，相当于如果你电池就是说外观看起来都没有任何异常的话，你怎么分辨到底是这个主板漏电，还是说这个电池不行了？这里呢我就教大家怎么分辨一下，就是你当然可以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找一块新电池换上去试一下。当然，如果你手头没有新电池的话，那怎么办呢？这里呢，咱们就用这个可调电源测试一下这个主板有没有漏电。咱们呢需要这个电池的这个座子，我们把这个电池拆掉啊，这已经是一个报废了的电池了。咱们需要这个电池座子，我这边是没有这台机子这个电池座子的。这
个所有的安卓机子呢，都是需要这个电池保护板才能正常开机的。咱们直接加这个直流电源的话是没法正常开机的，所以咱们需要用到它这个电池上面的这个保护板。这边我就直接弄断了。好，这个就是电池的保护板。这边是正极啊，它上面有标，这边是负极。我们把这个夹子正极夹到正极的地方，然后负极是夹到负极的地方，咱们扣上。咱们夹上之后啊，直接先看一下这个电流表是没有一点漏电的，说明它是没有夹电漏电这种情况。咱们就首先排除了它的这个主板，最起码是就在关机状态下是没有漏电这种情况的，没有这个夹电漏电的。就是说你正常关机的话，你电池是不会消耗任何电量的。接下来咱们开机看一下它的开机电流。不同的机型它的开机电流都是不一样的。当然这款机型的话，它的开机电流应该也是正常的。开机的话，它的电流是比较大的，然后等这个正常进入系统之后啊，这个电流就会很低。就在待机状态的话，电流是没有那么大。对，它现在系统还在加载。我们等一会儿。等它待机之后啊，因为一开始刚启动的话，电流肯定是很大的，它还要搜索信号啊啥的。虽然说没有插卡，但是它基带肯定也是要工作的。现在可以看到灭屏之后，它的电流是非常非常小的，就待机状态的这个电流是很正常的。当然亮屏之后，这个电流也是可以的，100多毫安。这个小伙伴发来的这台机子呢，就是一个电池的问题啊，其他没有什么问题。到时候呢，我就找个原装的电池给它换上，然后就解决了。好，咱们这期视频就到这里吧，因为是给 B 站小伙伴啊拍的一个真实的一个维修视频，所以我也就不加什么剪辑的一些效果之类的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收藏、转发，还有投币啊！我以后会分享更多的这种维修的这种经验和技巧。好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咱们下期再见啦！